Je réponds au nom de Cam Bourizique Martin. Je suis honorable parlementaire chargée du genre. Les filles avec qui je partage, ils ont environ de 12 à 18 ans. Nous partageons sur la violence basée sur les genres. Et que je dirais aux filles qui ont de tels problèmes, qui sont des victimes de tels problèmes, c'est qu'elles soient fortes. Pas parce que les hommes sont supérieurs à nous, mais parce que nous aussi nous pouvons. Même les filles peuvent. Les filles sont toujours exploitées parce que nous-mêmes nous nous sous-estimons. Quand les filles vont comprendre que leurs droits sont respectés dans la communauté, ils vont prouver et ils vont faire en sorte que ce qu'ils étaient en train de chercher et ce qu'ils ont trouvé soit quelque chose de grand. Parlement d'enfants m'a appris à être ce que je suis. Je vais continuer vraiment et je vais continuer dans cette lutte et je veux que la voix du jeunesse puisse m'accompagner dans cette lutte. أنا اسمي أمار الكردي، لاعبة منتخب وطني للكاراتيه. بدرب الكاراتيه للفتيات السوريات اللاجئة. خاصة أنا المسلبة ألبس بدلة الكاراتيه. بحس إنه أنا يعني تحولت، صرت إنه إشي تاني خاصة بالبطولة لما أنزل. كل البنات لازم يحسوا بهذا الشعور. لازم يحسوا بشعور الثقة بالنفس، لازم يحسوا إن شخصيتهم قوية. بس لازم يكون عندها شخصية قوية، لازم يكون عندها طموح، لازم يكون عندها هدف أصلاً هي لازم توصل له. الحياة بالمخيم للبنات ممنوع مثلاً تروح تلعب أي لعبة، ممنوع تطلع أي مكان. أنا بحب أطلع مستويات تعطيني قوة، الواحد يحس بنفسه وبيتباهى بحاله. الكاراتيه بتعزز الثقة بالنفس مجرد ما لبست البنت البدلة. أنا من خلال الكاراتيه بحس حالي مرأة قوية. بس أكبر بتمنى أصير مدربة كاراتيه زي الكابتن قمر وجمباز. मेरे अंदर बहुत कुछ बदलाव आया है जैसे कि पहले तो कुछ भी नहीं था गांव में रहते थे धीरे धीरे स्पॉन्सर ने हमें बहुत मदद की और फिर आगे पढ़ने के लिए भी भेजा और इन 14 सालों में सबसे अच्छा टाइम लगा हमने ट्रेनिंग का एएनएम का कोर्स किया है दो साल मैंने लखनऊ से किया है वहाँ पर सबसे अच्छा टाइम लगा हमें क्योंकि वहाँ पर बहुत कुछ सीखने को मिला जैसे कि सब कुछ ऑपरेशन थिएटर वगैरह में हर चीज़ में सीखने को मिला दो साल ट्रेनिंग के बाद लखनऊ में ट्रेनिंग की थी दो साल उसके बाद मैं ललितपुर आई वहाँ पे मैंने आते ही जॉब किया जनता चिल्ड्रन हॉस्पिटल में और मैं लोगों की सेवा कर रही हूँ और आगे भी करती रहूँगी और हमें बहुत अच्छा लगा क्योंकि अगर मैंने मेरे को वर्ल्ड विजन वालों ने मेरी मदद नहीं की होती तो आज मैं यहाँ नहीं होती और मेरे भाई बहन भी शायद नहीं पढ़ सकते थे时候，她的父母是会为了钱而让她的女儿出去跟有钱人结婚，或是跟其他年纪长相更多的人结婚。而我们在台湾，我们从小都有相当的一个卫生教育的观念。我们通常都知道，女孩子在还没有成熟的过程当中，如果被迫进入到婚姻，其实心理上就有很大的压力。第二个是生理上。 还在发展期的女孩子，她面临到的是她必须怀孕生子，成为那个家的一个传宗接代很重要的人。可是全世界15岁以下的女孩子死亡的主要原因，是因为生产的过程当中她发生了意外，她因为这样子的一个生产的过程，她失去了她未来的生命，她也失去了她追求梦想的一个机会。
台湾世界展会希望能够让更多人知道这些女童的一个需要跟压力，所以我们发起了资助1000个女童，我们一起来帮助这些女孩子有所改变。而女童遇到的第二个问题是她们没有办法顺利的就学，因为经济的关系，所以她们要去担任童工。而在现在的一个统计里面，我们发现很多的童工其实他们因为今年从去年开始的一个 COVID-19 的一个关系，所以童工的倍数成长了很多，很多孩子因此而没有办法去就学，他们必须要去担任童工来赚取薪资。可是这样子的一个工作有一半以上都是处于非常危险的一个环境，也因为这样子让这些孩子能够他们在工作的过程当中也有可能因此而有一些意外的发生。那我们也希望说如果展会邀请台湾的善心的民众跟着台湾世界展会一起，我们透过制作的童计划来改变这些孩子的生命。那我们可以有什么样的做法？有制作的童计划，你每个月的这样的资助款其实是帮助这些孩子可以稳定就学。我们相信闽南是一个学习型的一个企业，你们都很清楚知道唯有学习才可以改变，才可以成长。一样这些孩子而言，对这些孩子而言一样是可以学习，他们才有机会改变。那我们也希望透过制作的童计划帮助他们有好的干净的学资源，然后有足够的营养，然后他们有一些知识可以保护自己，他们就免于受到那些害怕的事情。更重要的是透过这些教育的方式帮助这些孩子未来有机会，他可以为自己的社区，为一样跟他一样身为女性的这些孩子来发言，让他们可以把他们的需要让更多人知道，也让他们有机会可以去追求梦想，去完成他们的一个梦想的机会。那我要再次谢谢闽南团队这么的用心，25周年，就我知道今天闽南团队就有25个资助人要帮助这25个孩子。那我相信这不是开始，我知道今年徐总裁这边跟团队这边，你们做了一个很棒的一个决定，是你们在场的每一个人，闽南团队，你们都是这些女孩子的代言人，你们都是这些女孩子的英雄。因为你们要把你们今天听到或者是你们过往这几年跟着展会一起做人道救援的一个体验分享给你们的顾客，邀请你们的顾客一起来支持这些孩子，帮助这些女童，他们有机会可以改变生命，改变他们自己，然后有机会可以追求梦想。那我也预祝我们25是一个开始，我希望透过大家的帮忙，有更多人知道，谢谢你们。跟主任一样，会知道我们有什么一样吗？都很帅哦，是自然的啦。没有，因为我们都住在女人国。哎，我们那个投票表决从来都不会赢的。哦，因为我们一人主任有2个女儿，对，奥有3个女儿。哦，所以我们家都是女人，只有我一个是男人啊。哦，当然了，其实这是开玩笑了哈。其实这样更重要的关键是什么？就是其实我们自己是一个闽南行业哦。那其实你看，我们今天在座我们的伙伴70%-80%哦，其实我们都是女生哦。所以这种真的是一种，我们可以真的是感同身受哦。身为一个女生哦，她可能出生在那样子的一个国家。那样子的一个家庭，他的不幸，哦，那当然，我们能够发起这绵薄之力来协助资助，哦，并且能够成为这样的一个代言人，我想这非我们莫属了，哦，这也是跟我们非常有连结的了，哦，那再来，哦，其实我们的客人有60%以上也都是女生，哦。所以就是女生跟我们的关系是非常绵密的，所以也非常感谢啊，我们市展会可以啊帮我们来做这样子一个连结，让我们更能够去了解到全世界
这么多的我们的女童们哦，避免他们成为童工，避免他们可以成为一个童种童媳妇，对哦，我想这是我们大家可以一起来做的哦。所以当我一连接到能够有这样子的一个非常棒有意义而且跟我们又是这么的绵密相关的一个活动，我觉得这跳脱了我们过往跟世界展望会的一个合作哦。因为我们过去是在七二的一个体验嘛哦，营队来跟这个世界展望会做连接哦。那我记得我们也感谢世界展望会曾经也跟我们一起发起八八风灾的一个活动哦，所以我们也帮助了那个是哪一个部落？里纳里部落来做一个这个哦，他们的组合屋，永久组合屋的一个重建的一个计划了哦。其实这对我来讲都是一个非常感动哦，非常的一个荣耀啊，也是一个非常让我真的可以很有力量的。就像一样的，其实我相信我们在做每一个人，我们的人生的旅程当中，总是会有一些不顺心、不如意的事件的哦。那当然一样的，如果我们的身边能够有人给我们关怀、给我们爱，我相信我们可以更找到我们自己的一个梦想、我们的一个愿景、我们的一个未来的一个这样的力量哦。所以这活动，我想跟我们有非常大的连结。那当然也跟我们的人生的旅程当中。也有非常大的一个这样子的可以让我们去感受跟体验哦。那我们也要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成为彼此的一个最有爱的一个连结的一个贵人，把这份爱把它散播出去哦，让更多人在有能力的时候可以尽绵薄之力来为这些需要的人做服务。当然在我们有需要别人给我们一些关怀跟支持跟爱的时候，那我们也可以得到这满满的一个回馈跟回向哦。今天我们不单只是得到好老师的代表的肯定，其实那更是一种我们在这个历程当中的一个学习跟付出当中，给我们自己最大的一个肯定跟作为一个我们最大的一个护盾哦。所以有这样的一个活动，真的太感谢大家了。好，让我们一起来挺身为这一些国际的这一些弱势的女童来尽一份心力。谢谢大家，谢谢你哦。什么样的感受？对我当然不管像不像啊，我觉得当你冲下的时候，我觉得就是一种行动的当下，就是你愿意要挺身的当下，愿意更把爱付出的这个当下，我觉得真的很开心。我们再给我们老板跟组长掌声鼓励一下吧。我觉得当下我们就要，现在我们有一个活动，就是每个人。